今天是我环国自驾旅程中最糟糕的一天。我的坦克500在海拔3800米的时候，发动机发生了严重异响，又在海拔4200米的湿地拖底陷车。我现在正在行驶在 G219 国道丙察察段，也是8条进藏线路中距离最短、路况也是最烂的一条线路。今天是我自驾国道之王 G219 的第20天。前2天我们穿越了丙中洛到查瓦农的80公里，中途去贾英村待了3天。今天我们来穿越查瓦农到察隅的这200公里，看看这200公里的路况里面藏着怎么样的惊喜和挑战。大家好，我是小鹿，我正在开着这台国产硬派越野车自驾环游中国。今天我们来穿越丙察察的下半段，92加满。今天呢，我们从查瓦农前往察隅。丙察察的上半段我们已经走完了，现在我们走丙察察的下半段，就是查瓦农到察隅的这200多公里。预计行驶的话要5-6小时吧，现在1点半2点了，天黑之前看看能不能到察隅啊。查瓦农到察隅的这段路呢，导航是导不出来的。你看导航的话，它显示要让你多绕1000公里啊，然后把这个点击到骑行，然后这条路就出来了。骑行导航开始，请沿 G219 向东北出发。出发。查瓦农到察隅的这段路呢，因为强降雨、泥石流，把路基都给冲没了。这么大坑啊！这得修好久才能修好哦。我也不知道。哎呀！大概修了4-5天，路修好了。我们从贾英村下来，往察隅方向走。因为整个丙察察周1到周5是禁止通行的，只有周6和周日可以通行。刚出查瓦农，你看这个泥巴烂路就来了。现在呢，这边是有个岔路口，我们右拐的话就是去往左贡县了，直走的话呢是到察隅县，我们就直接直走啊。现在察隅的塌方已经修好了。哎，这里怎么堵车了？刚刚出查瓦农，现在堵车了，全部堵在这里。这丙察察不堵车都不叫丙察察了，现在开始堵车了。你看没有？这些路啊都是这个灰，看到没有？我真怕上面的石头掉下来呀！我的车刚好在这儿，在这里快堵了有半个小时了。我们用无人机往前面飞一下，看看怎么个事儿。原来是大车错车，错不开。丙察察这个路本来就窄，如果说遇到塌方，错车根本错不开。好技术！我往前走点，你先别动哦。我操！安全通过。这些水泥罐车啊，都是修丙察察这条路的。我好像听说丙察察再有3-5年，好像就永久性的关闭了。不管真的假的，要在关闭前，为了不给青春留遗憾，所以这一次我来自驾丙察察了。丙察察这条路啊，下雨天就是泥浆，晴天全部都是糖土、扬灰。下过古城，人民路有我的好心情。今天就像一封写好的消息，等着贴上一枚新邮票。宁愿我心里没有平静，遗忘的只能剩下美好。过去就像脑里翻腾的喧嚣，繁星在梦里闪耀。让欢乐一点，让欢乐一点，不要让疑问留停在心间。让欢乐一点，让欢乐一点，不要让疑问留停在心间。
在这时，因为躺土太厚，刚好是一个上坡，一位骑摩托车的摩友不幸倒地，我立马停车，一个飞奔去帮摩友扶车。随后越来越多的路人来帮摩友扶车，他的这个摩托车非常重，我们3个人都没有扶起来。我对于摩托车不太懂，评论区有没有懂摩托车的，大家可以说一下这个是什么摩托车。过了这个怒江大桥，躺土路也算是告一段落了。咱们出来旅行要的就是互帮互助。我前面的视频帮路人换胎，评论区竟然有人说我多管闲事，自不量力。我就在想，到底是什么样的人才能说出这样的话？接下来的路基本都是这种盘山公路，我的玻璃水也没了，只能拿这个桶装水先凑合用。兄弟们，我们已经到达丙察察的熊珠拉垭口，海拔4636米。有点，你咋像着不像缺氧的？我头晕了，我只是保持着激情。然后今天，你干嘛？今天一共走了70公里啊，走了5个小时哈。对，从茶瓦龙乡到这个垭口70公里，离那个目的地还有150公里啊！太难走了，太费时间了。今天再走26公里就不走了，明天再接着走。怎么看你不像缺氧的？我已经很缺氧了。海拔4640米。嚯！今晚就在慕容冲休息了，车子放在这里充电，然后跟秋哥去吃点东西啊。旁边有一个猛士还是勇士啊，这个比坦克500大1圈啊，真大。917对，猛士917。今天这边天气太冷了，就不做饭了，跟秋哥下馆子搓一顿。好来考试，芹菜肉丝，它是回锅肉盖饭。今晚在慕容冲休息一晚，明天我们继续出发丙察察，前往察隅。第2天，我们继续往察隅方向出发。到达察隅以后啊，也就意味着我们丙察察即将穿越完成。就在翻越一休拉垭口时，我的坦克500从机舱里面传出来了很大的异响。什么声音？我操！别闹！海拔4000多米，你别给我撂挑子啦！啥？什么响？水温也没高啊。兄弟们，我知道是什么问题了。这个电子扇上它沾满了泥巴，所以它车子一高温，电子扇一工作一散热，电子扇不平衡了，所以说高速运转起来，整个车发动机抖得非常厉害。我们现在把电子扇上面的泥巴给它磕掉。好了，修好了，可以继续出发。这里给开坦克500的朋友说一下，当我们走这种泥巴路走完，如果说发动机感觉要比平时抖，那肯定就是电子扇上面沾满了泥巴。为什么电子扇沾满泥巴呢？因为风扇目前是分为2种的，一种呢就是相当于丰田的耦合器的那种风扇，它是每一个扇叶都是独立的，就跟咱们家里吹的风扇是一样的，每一个叶片都是独立的。坦克500的这个电子扇呢，它在每个叶片的一圈，它又增加了一个这么宽的一个，应该属于固定条吧，它刚好那个条是平着的，是横着的，所以说咱们跑完泥浆路，那个电子扇一圈那个边儿，但凡沾点泥巴，这个电子扇不平衡，然后一散热，整个发动机响，整个车身抖啊，其实是那个电子扇抖啊，发动机是没有问题的。现在解决了啊，这是一个经验啊，继续出发。哎呀，要翻越这个垭口，到达一休拉垭口，海拔4700米，
这个伊修拉垭口也是这个丙察察最高的一个垭口。哇，前面还有80公里就到察隅了，有点小冷，现在气温是15、13度左右吧。就在下山的途中，我看见左边有一条小路，我看了一下，是直接通到下面的一条路，所以我毫不犹豫的直接抄了近道。然后这个时候我又看见了一条小路，然后我又想去抄近道。我操！这个时候我已经看见左边的湿地了，本想掉头回去，但是和内心争斗了一会儿，还是决定继续往下走。周围有好多大石头，不敢猛然加速。当前行驶在无数据道路上。有路不好好走，非得抄近道，这下扒皮扣了吧？嘿，现车了！有大路不好好走，非要抄近路，非要嘚瑟，现车了。这个地好软啊，看到没有？这咋整？救援这里锚点，绞盘锚点也打不到锚点，早知道从那边过来了，早知道好好走大路了。我看这个怎么救啊？等秋哥吧，秋哥来了。这秋哥怎么还不下来啊？秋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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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小子肯定是拍视频去了，还没过来。来救我！来救我！我现车了，赶紧过来拍素材，有素材了。真的假的？我操！真的，你下来没有？我这下海拔你就能看到我了，在这个草地里趴着呢。你是不是在那个垭口下来的那里啊？对啊，你不会过了吧？海拔这边啊？你不会过，你不会走过了吧？没有吧？我在这个海拔4440那个垭口这里下来了。啊，你下来你就能看到我了，我操！绞盘终于能用上了，哎呀，再不用绞盘都生锈了。慢点！冲冲冲！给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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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好好！哎！牛逼，出来了！兄弟们，终于出来了，看看陷得多深吧！啊，
不要嘚瑟啊，不要学我。走了，走了，走了。嗨。我操，差点又陷了。哥，秋哥批评我了，秋哥，跑了那你不跑，你跑那种长途路，我靠！我下次不敢了。这家伙不行啊！这次得亏我秋哥了。兄弟们，我竟然在7月份的季节里，陷在了雪地里啊！这个雪好深啊！哎呀，虽然我是一个北方人，看见雪早已习以为常，但是在7、8月的季节里看到雪还是比较稀奇的。这是第2次做饭。那假如说要是没碰到我，我估计你现在还不想做饭呢。没碰到你的话，我一个人说让我是真不想做，是吧？因为我每天开车还要剪视频。啊。兄弟们，饼茶茶我们已经安全的到达这个现在茶语，茶语呢就是饼茶茶的终点啊。我们安全的。成功的到达。接下来的话，我们就要往那个然乌湖，然后走那个川藏中线，一起出发。接下来的路，我们从茶语前往然乌湖，在然乌湖休整2天，然后从318然乌湖直接转到川藏中线，去穿越号称沼泽地的麦地卡湿地东西线。感谢观看本期视频，我是小鹿，正在自驾环游中国的小鹿，风里雨里，我在路上等你。